首次在香港开唱的歌手毕书尽，不只将台北场的内容完整重现，身为老鹰音乐的大师兄，也带着两位师弟李玉玺和陈燕宇一同献唱。三人特别为香港歌迷准备经典歌曲《追鱼》《海阔天空》。毕书尽的清亮嗓音、陈燕宇的小提琴以及李玉玺的电吉他，交织成动人歌曲。一直梦想攻蛋的毕书尽，也在当天公布天大喜讯，就是终于订到台北小巨蛋。和粉丝相约2017年12月小巨蛋见。